小表弟，好恐怖的声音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13哥，你怕了吗？今天要对决的是黑暗姜王。这个姜王和我们平时看到姜王不一样，是紫色的。对，这个是高级版本，黑龙已经成功升级为紫龙。13哥，你要坐稳扶好，小表弟要开始召唤铁骑军团。小表弟，你的军团好霸气啊！黑暗姜王已经在发怒了。小表弟，黑暗姜王为什么要咳嗽？这是什么梗？13哥，姜王只要咳嗽就是要召唤僵尸小鬼，而且这个熔岩小鬼僵尸非常厉害，不怕火，这样子龙在喷火的时候就不会把小鬼僵尸烧坏。小表弟，没有想到姜王的小鬼僵尸这么厉害。13哥，今天的问题是坐在姜龙上面的僵尸叫什么名？有知道的小伙伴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哦。小表弟现在已经开始正面对决了。姜王现在很恐慌，已经咳嗽不出来了。机甲军团们开始大反击，打败子龙。现在子龙打败得很痛苦啊。小表弟，血怪巨人竟然可以突破防线。是呀，这个血怪僵尸是唯一逼着3个小鬼僵尸的。别慌，勇士军团们，我们来给黑暗死最后的一击。